老板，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听说你们家这店很多特别好吃，弄完面尝尝吧。是是是。哦，对，这个是我们的我的同事，对，这是我的同事。是，来这尝尝您们的面，还有粥，说是不错。哎，您刚才的很好，他刚才已经认出你了。认出他，他知道。你知道是谁吗？房东，直播的，直播的，就是这个，那个三宝强是吧？啊，是不是？那你当本人可以反映一下，是吗？不是吧？他长得很像。不是王宝强，谁？你怎么从哪出来是王宝强声音的？我没听说王宝强要过来啊。有了，听过，听说过。你都听说过？前几天就听说过了。你还听说过谁要来？没有，知道他。就只知道他。哎，对。到底是谁透露的？谁透露出去？你们工作没做好。我们肯定。那还伪装啥呢？前几天那绝对没有伪装。好吧。但是您不知道来到您的店里，不是来你店，是这样，你知道我来这儿，不知道来店里是吧？对。那宝宝跟这个认识他，哇！哎，那我们其实金鸡来敲门就是给大家送惊喜，所以今天来到一家店，虽然已经有人走漏了风声，走漏了风声，希望那我们待会儿就真的再看看，再随机的再抓，应该其他人知道吗？很多人知道，你好，完了，今天的难度有点大，对，没关系，我们一定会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会有更多惊喜给到大家。好的，好，谢谢你老板啊，谢谢，多关注我们金鸡百花电影节，金鸡百花，肠粉已经做好了是吗？那我们尝一点点，好好好，尝一点点，可以，好好，我要吃饭，好。没吃饭，还没吃饭。来，你来，你别来，站着。别蹭，没关系。你可以给我们更多的介绍一点。就介绍。这边是我们的李阳的最好吃的肠粉。李阳，我们做的经济实惠又便宜，干净卫生。你看店里面整理。你也来一口吧，咱们一起吃，尝一尝，好吧？对，好，非常好吃，非常好。这跟广东肠粉不一样，没有带汤，我们的搅拌的非常好吃。哇，哎，这汤可以喝，我们这里非常好吃。它跟广东的汤不一样，广东是用蘸的酱汁，我们这是汤的。汤而已，非常好吃，有鸡蛋、肉、青菜都没勺子吧？直接拎着碗喝。啊，没事，你先坐着吃吧，我就给你找找勺子。啊，这里。我刚刚是从早上的那个电影发布会。对，唐人街看三个新闻发布会，非常好吃的，非常好吃啊！尝一下，对，我们汤品很好，你尝一下。好，我也尝一下。汤品很好吃，对，非常好吃。蓉儿，对，汤不错。你一喝着汤就想吃这个，哎，很好吃，是吧？先喝汤再吃粉。虾里面我们就去掉虾头、虾线都去掉了，是吧？你喝着汤是不是就想吃粉？我刚刚已经尝到了。跟广东汤不一样，可能是。但是沾的蘸酱汁的，不是汤的带汤，纯南方。汤里面我们都大骨头熬出来的，汤非常好吃。非常好。我们做的本地很多，这员工非常多，还有学生在这边吃，很有劲道。哎，很有劲道，很有劲道。你从电影发布会。